Not sure.这脚，你的家越把这球就救起来。场下声势都更大一点。也比较勉强，他的结果还是比较让人出乎人们意料，也是半决赛三场球都发挥得很好。双方都在想办法限制自己进攻的特长之外，还要限制对方。刚才那个球，两个人控制对手都限制得很好。控网抢攻，金廷和李子嘉的差距没有那么大，但是像他第二场、第三场和第四场，应该都是有优势的。杀中路，推扑李子嘉防起来了，李子嘉反击，没出手之前站得很稳，好球，没有去抓对方的过渡球。放网准备抢攻，都给远网，谁也不起球。放网之后 Porsche 挑起来，
李子嘉就在对方党员网还真不太好处理，还是关键球。李子嘉先挑起来，下压的机会就多。这是回放，又是李子嘉先挑起来。急上网勾对角，李子嘉把球再跳勾，都给圆网。啊，好球！这个今天的大范围移动能力，擦网球也救起来了。侧的接杀，接重杀，但是他突然一个吊球，李子嘉又得启动。好球！他战士尤其是多次赢了桃田贤斗，使得整个这个自信完全提升了，已经是跻身这种能力，相对于以前提高也是很明显。也是空当，对方杀掉结合掉他的时候也是空当，追身也是空当，漂亮。桃田贤斗的往前抢网成功率是比较高，但是就今天金廷这种往前的表现来看，恐怕桃田贤斗输给他，首先是在两个人抢网。差的很小的一点区别，免成功。好球，这球抓到了直线的过渡，球出界。
蜻蜓最后已经开始表演了，整个第二局尤其是后。